我小时候就看那个 Robot 的那个原子铁金刚，他的 control 是在后台一个大的电脑，前面是他是一个 Robot， 他可以做很多事情，他可以保护我们，可以做工，那这个不是人的理想吗？我是一个把那个人类的 expectation 做一个观察，然后呢再来把现在的技术或者 next step 技术怎么来把它实现，我就很有兴趣做这个事情。 engineer 我觉得我还不错就是有一个 vision， 有一个 strategy， 有一个 action， 我真的东西不是盖的，我真的做出来的。我一直坚持做一个好的 engineer， 所以说我不是一个好的生意人。如果好，我是一个好生意人的话，广达应该是现在的十倍。1988年创业是这样，那个时候每个人都笑我们，哎呀，那个 PC 是放桌上的，怎么会是个 notebook？ 最难是说服人家说，哎 ，notebook 会取代 desktop， 我一定讲这个话，没有人相信我。我那个时候连英特尔都不相信我，英特尔的 CEO 来，他本来没有来广达，我那个人很小嘛，我们在对面街小小一个厂房，他都 stop by 看一下，哎，他心里面觉得蛮有意思的。但是我说这种机器会带取代 desktop， 哦，他都很坚持 ，no no no， 那个回去不到一年，他就做出一个 CPU 不用的。我说后来我见他，我就笑了，哎，哦，原来那个时候你也同意啊，不然的话你不会去做这个东西。我们 Notebook 也是全世界最大的厂商。因为我们有 Windows 的 Notebook， 我们有 Google 的 Notebook， 我们也有 Apple 的 Notebook， 三样都是我们的专长的。然后当我2000年的时候去 MIT， 然后他就告诉我说，那个 Computer is for anyone anywhere anytime。 哇，这个就是我的想我。这个也是人类的需要嘛，哦，那怎么实现呢？所以说那个时候我就讲说，那个 cloud computing 是一定是需要的了，所以说我们都去发展伺服器了。像那个 cloud， 2000年已经开始了，到后来也差不多10年对开始赚钱了。那像 AI 的话，我们2004开始，到2016才有生意。因为很多东西并不是技术解决都可以解决，那你要还要看你那个 user 是不是谁去买单。那所以说2016年的时候，我们开始做这个工具，做这个AI 的 server。所以说现在我们也是最大的 AI server 的制造商，顺天这是最好的事情。为什么顺天？就是说你看到天这样变的，你看到这个是变化，就是天意嘛，
那 AI 也是顺天的，没有逆天的。啊，除你现在减碳也是逆，也是顺天的。我说所有的道理都顺天的，没有逆天的了。这我都好好去学习，好好的观察。那我就挑好的。现在2007年 ，MIT 做这个自驾车，那我们都做这个里面的电脑。哦，那我们说哇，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将来哦。自驾车并不是一个那个不是个梦，是人类需要的，对不对？那让人需要的，那我们就好好去观察，好好去研究这件事情应该怎么样来实现。最重要是说，你先领先一步的话，人家永远都喜欢跟你谈的，就永远都是我的。我们虽然是乌龟精神的，但是我们比人家快一步就好了。不会打那个闪电战，我不会打快的，我不会。下面的十年是 supercomputing and hyperconnectivity。啊，那是为什么呢？是为什么有 supercomputing？ 因为我们做了很多的 cloud。也做了很多的 AI 的 cloud， 未来十年呢，那个 computing 的速度啊，会有比过去十年还要快十倍。哦，所以说这么大的运算能力，还加上我们现在5G 的那个这么宽频、低延迟的通信，哦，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个 breakthrough， 那这个是我，就每一个 generation 一路过来啊，是一个最兴奋的、最值得、最 exciting 的一个时代。我们做 tool for mobile computing， 我们做 tool for cloud computing， 我们做 tool for AI computing， 那现在不是了，我们要做 tool for solution， 那我们。就是三样，就是说 smart medicine， 就是说智慧医疗，智慧制造，哦，智慧运输，三方面来做我们的发展。那这个也是很多国家都拿这三项来做国家战略了，像日本也是。那我们现在做的是一个 infrastructure， 是一个工具 for solution， 但是 APP 要。医生做出来，不是我们做出来。这好像说我给你一个圆规，给你一个三角尺，啊，你要画一个房子出来。我是做工具的，我们不是画图的，哦，啊，所以说这个里面很漫长，医生要 change 他的医疗行为很慢，好，再来的话 business model 更慢，因为健保署他不容易支付这个东西。所以我们不能 expect 说，哦，我们过去，半导体做得很好，我们ICT 做得很好，但是很多大部分都是消费者用，要讲很多当然也有商业用的嘛，哈，啊，但是这个医疗用的都不一样。这个就是我们 cloud 的技术来一个分身而已。嗯，我们不需要一起要做这个。这个的硬体，那这个是我们做手表的技术，电手表技术，来做很多不同的感应器，贴在病人身上。我问我的孩子，你喜不喜欢听梅艳芳？梅艳芳谁啊？你喜不喜欢看那个张国荣啊？张国荣谁啊？哦，他的胭脂扣很棒哎。没有吧，那个看不懂。哎，但是那个很 fundamental 的东西哦。那所以说现在我又有点担忧了。但是哎，反正 no， 他们是 AI， 现在像我儿子40岁了，已经那个大叔了。现在的毕业生，他是 born as AI native， 他是 AI 原住民。他是 Smart World 的原住民，他
他们所想的思考应该是不一样，但是我们是做图给他实现。那我就跟他讲说，做 solution 的越年轻的人越好，做 hardware 的越老越好，因为我们台湾市场不大，所以我们要创造时代还蛮困难的哦。那当然说像 TSMC 的这样，这都是还是不多了哦。那他们也非常非常优秀哦，也是我们的 role model 了。啊，但是这个时代创造那个英雄永远都是这样子的，因为尤其这个技术的那个evolution 啊，进化不是一两个人都做出来的，你要做这个 leader 要聪明嘛。那第二个运气，刚好是这个时代的变化，你看到是前面一点点。第三个就是你的整合能力，你要把对的人放对的地方，对的事物放对的地方，才能够整合出来的。那个整合比那个运气还重要。所以说那个我们去投资那些新创公司，很多都是很聪明的 CEO 啊，但是他没有东西也对啊，但是他的 team 没有。最重要是那个热血，有没有热血，有没有 passion。 你对你说事情都没有 passion， 那你就不会做得好。